儿童英语绘本说故事是乡长张宜桦任内积极推动的阅读活动之一。这次在移民署宜兰县服务站的积极协助之下，邀请到定居台湾多年、去年取得居留证议员刘台梦，现年64岁的南非奶奶雷伊梅瑞担任说故事老师，与小朋友们来开心互动，用绘本故事分享、儿歌教唱、DIY 游戏等等活泼有趣的方式来陪伴孩子成长。She went to the table and at the first big bowl just took a bite. Oh! Too hot! Too hot!而除了南非奶奶的女儿也陪同出席担任助教之外，奶奶的两个孙子也来助阵扮演听众，祖孙三代一起与孩子同乐，过程欢乐，像是一场温馨的大家庭聚会。圆山乡立图书馆自110年起，连续3年聘请外籍老师，用轻松活泼的方式带领孩子自然融入英语生活，同时借由绘本的共读，陪伴孩子通往奇幻美妙的绘本童话世界，为儿童的想象力开启了一扇窗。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。